吃过意大利披萨，不习惯双人沙发，就算偶尔不刷牙，一个人的家反正没差。没想到遇见了他，世界开始有变化，我只想和他一起整天待在家，光着脚丫当马铃薯沙发。怎么办怎么办，我就是爱他，怎么办我就是想他，无论喝茶还是刷牙，想着他怎么办，我的心已经容不下，除了他以外没有其他。没差。